豆腐哈哦，对，炒一个西街都是拿水果刀的吗？嘿，那水豆，咱上了水机还好用。就是喜欢这样有主见的来宾。我们先击掌好不好？来，好，赢定了。不要恐惧哦，分2、3，自带效果。有可能你节目错诶。有啊。跟你较好起司夫做的料理，也是玛莎做的料理嘞。她就是蒙娜丽莎。她用微笑来做料理之后，哎，先把这个装起牙齿都被来。障碍。这个青草味有一些感觉像是到了那个绿色大草坪一样，比上的情形啊呢。有这种穷哈擎天岗的感觉。到擎天岗了吗？Hello， 各位电视機前面嘅觀眾朋友，大家好。還有手語填充嘅鄉親朋友，大家好。歡迎收看一家之主，我係明珠，我係鍾百強。今日當歡喜又來到桃園亞島嘅平鎮亞威。像來到平鎮，一定要講一下。去年12這個乙未客家戰役文化季，好像就是張伯謙主持的哦。哦，真的。哦，很厲害哦。很厲害耶。今天的來賓也很厲害。好，先來分享到今日嘅評審欣賞，提前來分享到錢玉鳳起司夫。大家好，我係鳳嘅，大家好。起司夫你好。還有東橋冇看到嘅潘勝琪潘師傅。大家好。哦，舉拳摸喊馬蓋，聽說最近還就是擔任大學的專任教授哦。哇，厲害耶！謝謝。今年繞牆的潘師傅都有經驗，動容係一件事情呐。真的，我們又有那個有甜的好吃，又有月子餐好吃。哎呦，今天又要這樣大肚啊！補一下。好，先來分享到今日嘅鹹水炸，提前你來分享到嚟到邊係表姊妹哦，龜妹子、老叔經濟分享，謝謝。來。大家好。好，今日咱最尾分享到係姊妹哦，哈，車龜米，然後車龜肉。歡迎。哇，今日係 CV 獎細妹嘅 Q 哈來比賽，拿出媽媽料理嘅本店哦。請問一下平鎮呢度邊有乜嘅特色，做對老太太來分享一下冇？除了這個乙未客家文化季，是伯謙主持的之外，還有乜嘅？有這個神尋的這個神學憑證，對，神學憑證的一個活動，對。哦，這個活動堂哦，好像你們4個人都有要參加，是不是？有，對。馬該發通做給讓大家少解一下。可以健走到那個義民廟。對。那他舉辦了幾盤嘅事件呢？差不多9月到10月，然後因為結合那個10大公廟哈，然後那5大主神，然後就是繞境方式，然後他有以那個踩街的那個活動帶動熱潮。然後就是1895年的時候，那個乙末那個戰爭，就是我們客家人展現那個昂揚嘅精神哈，對抗敵人，對抗的敵人，對。到今年已經第13年了，這個活動就是神尋憑證的一個活動。對。哎，你洗沙斗你發通哦，扮演什麼角色啊？我們就自己參加安健走，喜夯路，喜夯路。好。冇問題，既然用帶點平鎮人嘅熱情，先來看下提出嘅食材係乜嘅。好，你一下打開到本大家看一下，提這套料理主題嘅食材係乜嘅咯？哦，蘭頭喵，係喵哦。哦，樣嘅形容加出比上嘅果誒，大家在打那個綠拿鐵嘅時候都會用到兩個。對。好，先來分享到菜題嘅牛肉，分享到係黃心妍黃太哥。王太哥你好，王太哥你好，你好，中意大家好。係，嗱呢類小記呀，河南推名好冇？也係俺農非葡萄嘅農民嘅生產嘅品種咩？啊，中中按用嘅東西，水嘅來源就非常嘅重要。有經驗過。也特別係用山泉水嗎？也係用地下差唔多有50公升嘅醬水處理。醬水啊！啊，之前去翕家下，見到有的會加個牛奶落去哦，這邊是牛奶的苗這樣，啊，非常好食。下面有驚喜嗎？哎呦，打開你本大家看，來，哎呀，好食嘅東西又來咯！哎，你係麵條呢？哎，係豌豆苗嚇麵。豌豆苗面哈，那個客家鹹菜。哦，故事也嘅河南聽苗已經用印度呀麵條地度咧。哦，來吃看啦。啲鹹菜也係農非客家
他家唔错，喺农边做嘅。哦，总好吃哎，懂 Q 他们，嗯，你哋內邊感覺好食嗎？好吃好吃的哈。而且豬油其實老嘅營養價是用到地度。就成咁好似荷蘭條嘅世界咯，就吃這種面，其實就把營養素都吃進去了。當到用嘅嘛有維他命 B 啊、C 啊，係嘅纖維啊，係嘅胡蘿蔔素啊，所以對人哋身體先好吧。好，既然係按樣嘅話呢，今日第一組料理就拿一個荷蘭泡麵用下來變化料理，隨來進行挑戰。不卡好明星，大家家庭都有生係自家嘅好明星。用最低限天嘅時間地度，用菜地嘅指定食材，做出自家嘅素路菜。到底哪一家嘅面試會較上癮呢？準備拿出人嘅好本蛋，一家之主送菜嚟。第一關嘅挑戰呢，就係拿一個荷蘭泡麵來做料理，先睇看那風吹帶來料理係乜嘅？荷蘭泡麵炒三時，厲害，整齊有力。荷蘭泡麵炒三時。誒，咱是今日會做嘅料理係荷蘭泡麵炒蝦仁。誒，韓國做嘅炒蝦仁哦，成個最好食蝦仁嘅哦，炒。好，大家有信心冇？有冇？有，那就馬上我來進行挑戰咯。好，比賽倒數3秒鐘，3、2、1，搶開始！搶開始，大家開始咯！好，今天的參賽者呢比較害羞，哎呦，因為他們都媽媽替代送天師。好，我們要發揮我們就負責打開他們的開關。對，然後發揮我們主持人的實力跟評審實力，來幫天家的厲害。冇問題。好，先來我們馮隊看一下。你按得起來的。到時候問一下，那個三絲是哪三絲啊？就肉絲啊，用絲、香菇絲啊，香菇絲，還有那個海帶，木蜜，還有那木蜜絲，哦，木蜜絲。啊，等下你要先滷過嗎？唔是，哦，就按木頭佛煸啊，煸香哎啊。，我們是用培根，對不對？啊，那個用肉絲啊，較香吼。煸過就有個香味。不是，噶特別多個油啊，是會凍香嘞。對，你要辦慢年來報名的啊？慢人愛播啊。你報誒，有可能你節目錯誒。有啊。跟你較好齊師傅做嘅料理，也係馬莎做嘅料理咧。用啥就當喜歡。用啥就當喜歡。很會做人，很會做人。真會做，其他師傅都會做。真的吼。是吧？要給荷蘭泡麵話，一米幾當論，因為直接生吃也可以。快炒。煮嘅時間是不是最波米標？最炒，最波米樣標落去。全部人標啊！啦，保持新鮮度、脆度哈。先幫你切切，我去看一下咱廚好。切得起呢個用用。當店種啊。哎呦，哇，可那個風吹條唔簡單呢，有冇噶？你風吹條拿得做切法，家下好好看。哎呦，生藝術哦。係啊，雪木哈。你食食咗什麼嚟啊？兩味雞咧，安尼是辣咧，安尼也是。你家下去炒也係做白盤用啊？你家下老雞從下炒配色下醬，嘿。啊，用咪切泡泡啊用？切泡泡下好炒，因為佢哋蒜嘅調料下食，所以安尼咧切泡泡是好咧。有概念哦。那下鹽先白嘅吼。佢家下兩個蝦殼愛煮，那個就是熬一點點湯，等一下你炒好哈，為好嘅時間安尼冇會水，你安尼會凍香。重要。你看，一兩下子就講咯，我就覺得勝算很大了。啊，你配到啲紅辣椒下醬，你唔會辣。睇看唔會辣。睇下豆嗰下哦，切菜嘅時間都是拿水果刀係嗎？拿水刀，那時候你水水機還好用。我們那個腸泥也有出，是不是？有，用的蒜片。所以講啲該不會也是要拿水果刀壓蒜片？切花啦，切片是好嘞。花嘛，不是開發，你要按水這樣危險。危險，厲害啲哦。也是一樣切片，等一下爆香。啊，今日做嘅炒蝦仁哦，就把個鐵皮嘅蔬菜做得老大家講款。就是你要蝦殼給它熬掉湯啊，就是最特別的。我們的基底是用自己熬的高粱現熬。對，是，它很快。
基本上这个荷兰特美味料理的工艺法就是要很快就可以料理完的嘛，所以我们的才能够保鲜。我们的配色配料都要切薄片就对了，不能太厚。对啊，因为刚刚明珠姐讲的那个荷兰条怎么得炒冻球啊？对，一种就会来有一下美味。说的嘞。对，可是那个跟风吹挑的时间就哎，你风吹的整个圣潮，先炒不音乐嘞。嘿，好，先过来切贝哦，面。好，给它慢慢切贝。好等一下转过来。好，师梦，厉害哦，懂我们都是丝状呢，是这样。对不对？而且我来刚刚过去看一下敌情，我觉得我们也是胜算很大，是羊。温度走在那。哇，你用生标这个给啊。虫会快的咩？哦，昨天高给弄散过来。不要被笑哈。表用，好。你用生表用石头嘞哈。这种培根哦，就赢一半了。对，很香。哦，培根油更棒。因为我觉得培根它的油跟油花比例是刚刚好的。对，因为已经炒该荷兰条哈，会酱鸡会肉掉涩涩，不过配上这个培根的油，嘟嘟好。哦，你这都怎么讲的呢？下回我们再试试看。下回是那个，这个就是培根啊。对啊。这个不像，没有味道。哦。我几粒咩培根啊？它是每一条你有切薄片。对啦，咩，这边要不要一起下？我听话喽吧。我们切比较方便。哦。OK。你梁山马莎系姐姐啊？我。你啊。团娱乐圈跳到台上啊。没啦，罗罗。米头出来了。有哦有哦。这温度是最高吗？没有。240的水台。哦，才可以再大一点啊，那边。大火快炒。哎呀。因为香菇的炒不起出水的吗？香菇会出水。这道要加。要弄么？要弄么？木耳会加的吗？好，哎。哦也系啊。哦。全部加啊哈。看得出来姐姐动挺重。哎。昨晚睡得好吗？昨天睡得好吗？好啊，因为没有睡啊。嘟嘟后为了节目没睡。哎呦，就然啊。你有加盐巴酱油了吗？还没。香菇米出来了。我吃哦，大家吃够哦。好，这不是炒起好哈，等下改片了哈。谢谢。哦，好下头嘞。对我这快要好了。我们高汤有加什么？没有，什么都没有，只有就是这个。水婷婷。嘿，炒。你两摸正炒狗是炒嘞？两摸炒，切安根煮，它不会灼灼的。哦。这样子就会比较清淡。昨天我还要讲一下哈，我们的贵重节，哈金地图你就干嘛东西？看起来扭诶。一點胡椒粉和果椒那個去腥。係錯。用豆豉是去腥到剔梅哦。好，那個有。等下我用係嗎？係，我等下下我嘅。用個椒。係，要用個加啲。哈條是咩嘞？會嘞。好。要加油喽，我这边差不多嘞。他们真的差调味了。先把这个萝卜先给它煮熟了，先把萝卜给它炒软。风菜条，嘿。好。你们有没有发现桂荣姐话很少？对呀，对呀，全部广播。你们给我老公公，他今天要用微笑代替一切。因为呢，他就是蒙娜丽莎。他用微笑来做料理之后，我先把这个你哪次都被障碍呢。你也愤慨了耶。没，我以后会别个顺天，我讲因为重手。哦，哎呦，不错哦。你做出一种 C 型啊。你别香，还加虾仁走落来。尝到好嘞，这倒落来，然后又倒进来，然后货就好了。哦，所以等一下搅是好嘞哈。啊，挑梅个部分呢？对，就是很简单的那个盐巴和那个刚才那个水这样子。哦，虾高汤啦。不会水哦？唔会啊。哦，等下炒不咪走落。嘿，有点点水，因为干干涩涩的，对，因为我这个都没有抓那个什么蛋白啊，或是那个台帕醇，哎，好，应该就孔钙片了哈。好，什么？闻到香味了。不要恐惧哦，2、3，哇！带效果。我们好了。调味有调了吗？哎，有调一下了。我吃一台米头嘛。好，我关起来。关起来。哦。做对嘛？
好吃。哎呦，好吃哦，好吃。那我们要上菜了，来差不多哎，等下摆饭去酱酱落哟。好，那再看改片了哈。哦，看迄个搅搅是好嘞哈。嘿，有调味吗？还忙。哇，啊，做乜一落去爱款水鸡豆，哎，你俩调多少盐巴这样子？嘿，因为哈金本身就是滴滴哈。嘿，莫下次会按豆浆，嘿，下清淡的。会加汤吗？不是，副教粉嘞。该抓到该是有嘞，有嘞哈。那这样我们差不多了。好，那准备豆酥嘞。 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 时间到，马上就来吃这款那铁管地度那副卡米西较好食嘞。好，铁管呢优雅嘅荷兰特美尔做料理，大家是快很准的锁住了这个味道。现在吃这口奶里炒三丝哦。 这个青草味有一些感觉像是到了那个绿色大草坪一样，非常的清新啊呢。就这种穷哈擎天岗的感觉。晴天，到擎天上了吗？那你就是牛喽。哎呦，来血款，来血款。好。好脆哦，懂车。有没有听到炒到肚红呢？有没有听到沙沙沙的声音？好吃。它肉啊，因为你料系三丝，所以这个口感哈很丰富，又脆又嫩的，还有那个肉丝 QQ 哎。木耳。那最主要这两个荷兰特美呢，就是要吃到它的那个鲜甜的味道。应该是说时间有掌握好，味道也有掌握住。我投票给红队。谢谢。兄弟，赶快学主心内女票的吗？好，等下玩一下拉水哦哈。来试看哈，炒虾仁的哦，该荷兰特有没有会好吃吗？来。可以放一点辣哈。好香哎，也很鲜甜呢。面粉哦，该荷兰特有没有係200份，加到該蝦仁嘅嗰個湯之後吼，220份，200份，這比較誇張。重口味一點點，可是呢，荷蘭特美味米頭沒含黑油都樣，非常好吃。好，緊張嘅時間愛倒流，倒在那組的多分數呢？先來搶70分，搶半分數。哇！兩下還有吼，看一下潘師傅搶半分數。這都2票呢！說清楚。好，要來講哈，2片炒的都很不錯啦，因為該2片是炒的嘛，該又該蝦頭啊，又有去提煉到那個甜味出來，配合到該小豆苗食到嘟嘟好，麵味又該炒腥味，食到有嘟嘟好咁樣嘅，所以該半2片當2片沒做得不錯啦，嘿。啊，潘師傅感覺咧？然後徐師傅同我講，知道蝦仁改變呢，佢也甜味又出來，就吃東西安尼又脆香，還有又甜味，所以說原汁原味啊。嘿，哎呦，恭喜恭喜！慧蓉姐那個專業的蒙娜麗莎的笑容就出來了。帶陪笑的。好啦，荷蘭特美味形容加稱非常多，來到平靜也特別，一天4兩個料理。收聽下來呢，先來休息下，看一下今日齊師傅帶來乜4個料理要教大家咧。總鋪素滷菜。好，今日齊師傅帶來4個料理係乜嘅咧？澎湃豆苗鮭魚卷。啊，東澎湃就錯。東澎湃哈。鮭魚是做生魚片嗎？冇，我等下撈倆主角的豌豆苗油啊，加你來，卷到個鮭魚蛋白加你來，啊落去脆。吼，啊脆，等下我會炒倆係乾香菇，倆係黃椒、絞肉、生食乾貝，哇，tomato，直接凍澎湃。啊倆兩紅要捲到鮭魚地板，哈，我啱先示範。哎，壓軸有一個你故意留起來的。倆係啊，倆係個香香豆，香香豆，小朋友最好哎。蝦卵吧。咩？倆係魚子醬紅色的。紅色魚子醬沒吃過，給我吃。為什麼？因為本身是紅色的嘛。嘿，冇錯。是品種嗎？好，我哋開始咗哈。哦，好，我們被你的紅色魚子醬嚇到了。從倆按用油啊，切薄片。哦。啊，切薄片用哪個技巧之類到大家嗎？冇買技巧，刀工好練習啦。練習哈。
我真看到鲑鱼的时阵，我人恐龙，然后想讲，你前面做上片哦。对，我想讲，沙西米出来咧。而家归运动期啦。好，我得先抓先平起来。我前面大批的总得做上片啊。叫熟皮，去皮，去皮。从抓油啊，皮抓，也係從因包寿司安用因。我想問師傅講，個皮左邊右邊有規定？皮，我的想法係不用上面好醬。啊，從呀，你看，從油啊，從因捲個壽司款，嗰個小豆苗。我突然想到，爆落去。飯團。飯團未做得咯。好，按落去脆，係。像安落去水，因為我事先有水好，像安用因哈。你要做得寫的好冇？我要炒醬哈，呀，油不愛好冇？你啱整要整幾久的啊？蒸差不多3分鐘到5分鐘。3分鐘就好啊。那個鮭魚要全熟嗎？大火。大火。鮭魚是要全熟。好，可能要好嘞。好，接着灌天，好。香菇。會澎湃嘛？吼。有。呀，tomato，番茄丁，這麼多，真的很澎湃，澎湃哈。你講也是的，它改名滾死。像了番茄醬啊，一點好說。煮紅醬的概念。煮紅醬，嘿，冇錯。啊，我紅醬又加海鮮。哇，海鮮紅醬。海鮮紅醬哈。啊，像了還蠻改嘛。像我們底下煮cái紅醬的是這匈牙利紅椒粉，很辣的黑嗎？秘密武器，那個不辣的，它是顏色。哦。你今天以紅為主題哈？我點我水不愛好冇？水到通。水。是嗎？大家今日來看到啲出菜轉去就要製作哦，所以要慢慢調加減溫哦。係啊。很香哦。一點要ram我看煮到個是差不多好咧。水妹該你係咪㗎？生食雞干貝。水妹人好，人澎湃哦。澎湃哦。咪係因為佢係生食雞，所以總得一塊是用下去。總得係。如何？灌佛。我忘記你剛剛加黃那個是什麼了。黃椒。黃椒。爆燒沒做對嗎？好，你要開始了。開始，2、3。自帶效果。好。這樣就做完了。有啊。係啊。哎呦，安家了。還忙哦，哈。師傅重點在這裡。鋪底也要一點點哈。有哦。你看，聊頭聊力做完吼，唔是5分鐘誒。有嗎？大家都冇問題哦。有。你看秘密武器有來咯。啊，還有啊。秘密武器。啊。你聽我大手台啊哈。從哪有啊？手。好漂亮哦。還會站起來耶。哦。好，起好。豆腐下大家做啲切割做款。好，來，係食哈。要裝飾哦。哦。哇！這樣子，聽說你怎麼恐龍的呀？這真的太厲害了吧！而且鏘鏘鬆鬆就做出這種懷石料理哦。來了，重頭戲會來咧。一點嘅時候，做咩調到哈？我的可以多一點。黃色做唔得咯。沒做得啦。一般都黑色比較多。布色沒做得啦。啊，黃色係鮭魚卵啊。嘿。哇！安樣是萬千咯。澎湃、挑苗、鬼唔見，安樣就好食咯。澎湃嘅澎湃挑苗鬼唔見，呢做咗犀利到呢，先來出題目。好，題目係品鑑兩下保留最完整嘅八角糖，佢嘅名嘅形容版來嘅咧。A. 好把有八則轉版嘅地方。B. 做得連成像八卦嘅龍兒。A. 好難 B 咧？誰來猜拳？
来，好秀金，马上有来，姐姐先来好吗？剪刀石头布，好，让你。A 呀还是 B？B。哎呦，係因為八卦哈。嘿，知道咧。本身你哋會團乜嘅？我哋就傳 A 啲呢啊，你傳 B 啊。看你的，本身你想會選乜嘅？啱D答案呐，啱D。 B 應該是 B。第六想我選 B 啦哈，那就更加確定我們的答案了哈。好，你下看一下答案係 A。哦嘿，哎。 當然是 A 呀，拜託。真緊的啦。沒有八卦。地形一定是跟，就名稱應該是跟地形有關。八一定有關。啊，這爽爽贏。好啦，講看，很平安用。北國通有啊，佢嘅土人掠下比通大海外形最特別的，因為佢好白有80萬多萬魚嘅地方。好。 那就按排 C 了，按有名的東西。摸石果風這個語你都當啊，馬莎拉。哎，我們都讓嘞，我們一起讓。哎，不可能是兩三成5，啊六很矮誒，排 C 哎呀，別人碗裡的永遠比較好吃，對嗎？是呀，好棒哦！最難熬就是這時候。好啦，呢度風車都食款。 我都開始都全還有藍水耶。這個那哈，摸一下，摸一下。哎，很新奇哦。哎，怎麼有一個在那裡？哎，問師傅啊，師傅師傅啊，朋友，看，來這左邊。好，謝謝。哇，淑晶姐最開心的時刻來臨了。哎呀，我們賺到了。哇，好棒啊！哇，淑晶姐在看明珠姐裡碗裡的東西。很棒。 有沒有不一樣？別人碗裡的永遠比較好吃，對嗎？是呀。請進去好吃嗎？好吃。哇，那個鮭魚真的剛剛好，入口即化哎。哦，好棒哦！最難熬就是這時候。看着人家吃。啊，幾妹些感覺咧？啊？你感覺好有好吃嗎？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哪一個最好吃？ 師傅做的最好吃。哦，行嗎？行嗎？好，剛剛前輩呢藍水得到2分，我們紅隊要加油誒，好冇？好。誰來進行最杯面關挑戰咯？料理逢綠燈，涼水會用現改嘅方式結添主要食材，撒定完成總鋪時實天我做嘅料理。啲之前都唔理會觸到乜嘅食材嘅情況底下。 涼水係咪會因為太緊張嘅失亂分分麼？一家之主，按你誰來上菜嚟？好，又到尾呀嘅料理逢綠燈嘅時間，睇下第一個我要搞麼？知道嗎？知道嗎？有看過嗎？有看過嗎？紅燈可以開過去嗎？紅燈可以開嗎？不行，不行啦，好像看來你們沒有很困難哦，哦。黃燈不是加速哈，不是加到底哦。好啦，先嚟出題目，到底叫咩嘢菜色嗎？好，來，原本嘢咧菜色係鳳燒五片。鳳燒。派出一個代表來好，猜來，葉龍山。桂榮，剛剛是姐姐，對，剛剛姐姐猜。因為桂榮姐，你既然沒有辦法。帶着微笑，畫面帶微笑猜拳一下，比較多鏡頭哦。好，龜妹記，來，雙桂猜拳，剪刀石頭布，好，龜妹記先來。我想拿張。一、二、三，哇！住蛇倉，蛇倉，哇！蛇倉到蛇倉，還不錯啊，那就猜錯了，還不錯，還不錯啊。現在換我們的古榮姐嘍，閃夜小榮哦。最安全就是最危險哦。沒關係。1、2、3，沒遇到一個，好了。我現在腦袋裡某方面都在有沒有出來題目鳳蛇五片，沒有一組懂哪一粒啊？我就說最危險就最安全。它不是魚哦。好，那可能。 1、2、3，最危險就是最安全。好了，顧總今天豬豬。今天呢，6組來比創意的，依然你會發更公平，好，好不好？大家有信心嗎？有，同志要加油哦！對，馬上來進行最杯迷館挑戰。
骗，唔咩唔骗，有宠哎，有吹管。题目出爽的，对，两位队长有信心吗？真的没什么我们有哎，真的吗？当然啦，宠哎，东后料理我啊。本性是动活血的，可对啊是要去掉味道，要考验两位姐姐喽。哎，开什么玩笑？我们又不是张伯谦。我们刚刚讨论出来哦，哎丝瓜不好煮，要煮到活血，要考验功夫。真嘅真嘅。好，然後你睇下都有8倍好，走得好，走得好。走得了吼。比赛倒數3秒鐘，3、2、1，搶口氣。抢回系列哦，我打开。哇，好，真的很紧张，你们真的很有信心。话不多說，我要馬上去幫忙。来，刚只给我一次，哎呦，现在这样要避棍一下。是。也我们有这个厨師幫我們60秒。 60秒，讓他先逼了，等一下看一下係咪我奶球了，搶幾天數。啊，姐姐，你们等一下那个小肠要怎么去腥味呢？用烫过，好，通过呀。主肠的开肠，咱们看有米头，小肠味道基本上大家就喜欢吃小肠味。因为小肠是营养的部分，对，所以它比较没有那个味道。依啲啲嘅粉的感覺動活血。反正全部切到嘅，你切到嘅比較香哦。哎，來吃的啊，我們等一下係咪通好粉腸過後，我覺得安利就得先煸一下羊馬老酸頭，我們就可以用廚師幫我了，對不對？這樣可以嗎？啊，驚了。哎，對，因為這很快啊，最後面就讓它燒而已。因為小腸也不能太久。小腸可以，可以嗎？可以，是你們絲瓜不能太久。對。等一下你要就先逼掉，逼後四個後呢，可以下滾一下粉腸，那等我回來。好，先過去咯。先過。這邊開始切花嘞，我要哎呦，切花，你會發哦哈。等一下係專門嘅擺蛋糕係嗎？黑炒。哦。今日討論出了一個結果係嘛嘅？我們的絲瓜有沒有切？切它碰掉。我們打算哦，對半破，然後切半圓形，因為佢結果會縮一點點，啊，用水母嘅輕呢長得好看。因為個絲瓜因為凍袂出水，而且它太亮，沒有風發的啦。桂明記你做出來時間很講究美感，你係做馬條路啊？家庭主婦啊，家庭主婦，我要煮給孩子吃，我一定要先想，是不是小朋友很挑食？哎，對，所以有些弄些花樣來騙他。因為剛好師傅又跳講哦，這絲瓜吼凍容易出水哈，所以有一個方法可以讓它少一點出水，係唔係啊？用講？你沒做的廚師幫我啊？我們自己會不會？不會的，快炒，很快把它炒起來。因為我自己想啊，來自己想到嘅方法嚟講哈，因為菜瓜哈它比較軟爛，所以它的外皮哈不要全部削到太薄，留一點點脆脆的部分，它用口感拍好。你還是不要出餿主意好。我們都考慮出來差不多啦，因為切會風色啦，它就啪啪色啦。所以留一點外面綠綠的，才會好看。哦，學到咧，啱有咧。那我們最後那個絲瓜比較不會出水，要怎麼辦？快炒啊，不要加水。快炒。這個大概燙一下，反正這個是裝飾而已哈。啊，這個也是給它燙一下，等一下備用哈。好。我唔記得有廚師幫我。好，來，等下都再來哈。來捧個片咯哈。等一下最厲害的我交給廚師。好。呢邊捧好了。捧好的呢。哇，很驚哦。要跟你做做嗎？他做的是不是盤帶？哎呦，係咪喺度嘅上鏡中台咧？那桂梅姐，從你一射窗哦，差唔多有同幾條啊？又滾跟那個味道比整個，所以等一下要試看係嗎？唔是指啊，又比滾一下就。哦。乾杯。乾杯。煮乾杯。會用批咗嚟係冇？小腸會切嗎？唔是。那貴條等下它一炒哦。貴條它一炒。我覺得可以用剪的比較好。那廚師幫我們嘛。廚師幫我這個要切嗎？哦，總得燜哦。我用批咗就得燜哦。我覺得可以這樣用做。我給大家一個建議，讓他先來煸香。煸香料。各位就開始廚師幫我，然後他來處理這個腸子。同意。可是他到現在還沒想到腸子怎麼處理呢？所以我要用廚師幫我。哦，對，剪的方式好像也有關係。啊，徐師傅，他 Q 你是小腸之王嗎？小腸之王，我覺得可以關火了，對不對？對。先夾起來好不好？不用到這溫度，讓它冷。
那条盘。两美又水呢。让水不给 Q 汤。对啊。对，冷水。好，你先这样子倒下去，对不对？徐师傅明示暗示，动一点哦。哎。小心哎呦，还活着的哦。还会跑。你不要紧张。我们让它冷一下下，这样。好。等下差不多做咧抢厨师落去做咧哈。我们要先别用。哦，好好好。要让你加油哦。没有，还没。哎，他们要开始厨师帮我了。哦呀。好，那我们先先过一关，加油，别用一下。好。好，你先别用一下。好。哦，有点会跳拍儿嘞。你有慎选，口有选玛莎。那先煮。先爱给两种水水按下。啊，动会先哦。好，先 key 好。好，计时开始。好。哎，你给我妈先别哈。哦，因为是公会，其他走时候嘞，60秒动夹。对，真的很快，真的很快。先齐师傅，那你给我来哈。哎，体检牌走了，这一季是第一次哈。对，这个60秒真的比外面过得还要快。太不用了，看点顺贴，顺贴不用了。顺贴好，哇，你的顺贴很强的哦。哎呦，等一下，那就怎么开会用？出事的事件来做别用的事情啊。所以我们就先别了。有的莫先别炒丝瓜给他炒丝瓜，丝瓜是落去嘞。哎，怎么换是桂梅姐在教我60秒，我在炒丝瓜。虽然嘿小队长，不过吼队员现在是不能动作的哦。哎，师傅帮我的时候，你要看我做菜啊。没有。动紧重，紧着做起耶，莫会糖叶面。9、汉堡啦。现在先把要讲的，立马给提点，时间到，提点一下，不能讲了。好，好，时间到了，可以调味了，好，调味焖一下就可以。走了洞口，好，那我们好，那就孔盖片哦哈，那就孔盖片好不好？调味的味道，调味就可以了，调味就可以了。红烧，哎，不要逗哎，要不要用厨师帮我了？要了。先把剪刀拿过来，剪刀。我们等下厨师可以直接剪下去。要不要叫徐师傅吗？徐师傅来，拜托。先拿点。来。你说。两个一起说牌子上面的字。厨师帮我。厨师帮我。计时开始。用啦，紧张都用啦。冇我先做下红调味，红烧酱先来哈。红的，哇，太大声了。干嘛改？俩又啊，你等下俩又要剪菜时候嘞，我让你调味时候嘞哈。太惊讶了，调油又看，因为砂锅可以调，红烧味有出来哈。你拢是爱用。你最尾的时间你啊，放用一点点乌醋。不是喊我加乌醋，水准。好紧张，还是几秒？冇啦，冇按夹啦。哎，徐师傅，你很像开小吃店呢。很会剪。小心手，慢慢来。对，小心。我们有时间的，我们不能输。对，不能输。阿英又拿的啦，莫用一来啦。乌醋加几刀诶？一点点不熟的。一点点的乌醋就一点点乌醋，一点点。6、哦，乌醋3、2、1，小肠量够哈。有啦，你手气是有的。哎，我想说这2条可不可以借我们？就喜欢这样有主见的来宾。我们先击掌好不好？来，好，评定了。七师傅来，请归位。请归位。要加多少？一点点而已。哎，暗示我顶多最多让你们暗示。还有加醋哦。对，可以盖起来了吗？要焖吗？要焖。锅盖。有啊，票我们又出来现在你们只能靠小队长嘛。小肠量够哈。有啦，你手气是有的。哎，我想说这2条可不可以借我们？我们是丝瓜。等一下，锅盖177嘞。你们平常的乌醋会加很多吗？我们没有加乌醋，一点点，自己试。那味道不一样啊，一点点这样。我们第一次尝试过，没关系，可你，我们大家都第一次。不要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。加一点点乌醋就好了。先过去了，先慢点。哇，这边也在烧了耶，锅盖盖起来了耶，快好了，可以了。对，就是这样，很漂亮，有点像烧烤的，就是要这样子。确定？对，一点点呐。熊豆对嘞，我加调油，
点日哈哈，芒哈芒冻熟。嘿，我中一点点水比咸者哈咸嘛熟点。好。和日哈两点该做的红烧。好。嘿，来哈芒冻熟。好，等一下个挑木要干嘛该？你要干嘛的？是好嘞。哈。嘿。跟又干，光汉又干我们那边已经好了。俺唔是，俺家较算是好的时阵啉一点是好嘞。好，啊，面唔哟。唔是，连丝瓜冻甜唔好加汤。对，两边的调味是不一样的。一家很牛，一家很酥。我就喜欢这样有主见的来宾。我们先击掌好不好？来，好，赢定了。我们那边又继续煮下去，我有点。好，我们再休息一下哦，你开片，来点哈等一下打破了，大声一点叫我过来。好。刚才嘎吗？该怎么又还在煮？融，在重诶。你有干嘛个东西？有啊，不行的。可以。你走再走，好吗？其实我看颜色，我觉得蛮对的。对，好了，好，来孔盖片，好的。哇！臭！师傅，你看它两味道。但是酱汁可以。师傅不能帮我已试经没了。我们的60秒融开嘞。好，来手嘞，今天干嘛个东西？摸马个红烧啊，等一下。好了，2组都后来倒数了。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时间到，马上来试试看那最杯米一罐，那副卡张海你的太重谱嘞。好，今天要主要给丰收啊，讲真嘅，本太太大的挑战了。可是2组都懂厉害哦，就拿到的食材表现都懂好。先来吃吃看我这边。来。你都摸许多青江菜哦。好，谢谢。你好，倒水啊，有问题？有问题？什么问题？摇不动。吃一下酱汁。哦，是酱汁。啊，我知道，客家口香糖。口香糖。老公们的脑阿姐，已经搞修正了。味道还不错。为什么小虫人家可以用来做啊？没有，我那个时间都不够长。好，我等下让做一次让你的讲哈。时间是这个。可是我觉得味道是不错的。米头很赞的，味道很重要。买个东西都是味道对了就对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味道是有。米头懂后。好。我一开始南吹的。好，来。好，谢谢你。来。好吃。冻天咩？系啊，我讲唔好用调味。它就跟外皮哦，从来讲诶，就是有一点脆，有一点绿的部分。对。掌味全部软太安哟。可是红烧味，董兄。我们是丝瓜做的比较好，可是味道比较没有那么够。你们是味道超够，然后那个比较硬一点点。可是也可以挂在用料里面当好食哦。正经有切有 Q 干嘛？好，你个就正经紧张诶，因为都在丰收因为表现呢，除了米头以外，食材的部分每本太也动态挑战。但是两下呢就先本评审欣赏来结束，齐师傅抢本分数。哈？唔怕，你下问一下，胖星期胖师傅抢本分数。你们压倒性哎，这个要好好给蓝队解释一下。对，为什么我们的丝瓜其实还不会走灯呢？好，我来讲吼，我无本两片让，我会想办法给个酱汁寿司挑得动吼。啊，你头先问我讲，在这么短的时间内，牛半应不该冲个好戏。其实你要走得用剖诶，剖诶让它比较加快速度熟成软化。炸吗？剖诶，你也可以炒，就是剖。炸过之后，你也该酱汁没走得走，再回去吃它的酱汁，是冻斩的。不是给损后也不用分呢，就抽哎。它是三用一路耶，航班底部开的时间，走在那走是走在按样走看。按从遐姜嘛豉油啊，你没走在吃的泡泡油油，按样落去泡，落去香气按个散发出来，按个落去炒，最后点缀的蛋白冻酱。有哈，按样好高哈。他在因为好不好哈？我摸你本两片的意思就是讲，佢个红烧酱挑到摸两片的好啦。嘿，因为
今日的主题係乜㗎？红烧。对，好新。梦，啊，潘师傅嘞，结果有点出乎我的意料呢。对，刚刚徐师傅有讲的吼，叫两片的面都下好，两片面都下淡掉啊吼。所以你基本的主题叫做红烧，所以红烧呢，佢的两片的酱汁那口的两片呢，其实100分。按佢两片呢，虽然徐师傅讲就该炸过，因为结缔组织破坏掉之后，你炸那来炒，其实会冻肉，因为像你煮人那方面，所以我就给佢加1分。口吃口吃。今天呢，上黑亚跟咪偷来决胜负。我其实自己也要承认一下，风吹的亚给虫是熬唔下耶。我每次紧紧动火，真的。红烧真好吃。但是因为咪偷，我们把这个厨师帮我用对也时间地度。七师傅，新梦。所以太极卡了，谢谢。对，必须刚他要掌握好大家可以用的这些资源哦，用到哪用时机也要把握。有点可惜，感谢口惜，不然我其实自己会觉得蓝队做料理的精神很棒，对，真的好。风吹、南吹平手都会得到2分，恭喜风吹得到前5元感太极，谢谢。恭喜！我这边也有，我们也有。南吹今年没做得到1500票嘅加菜机，恭喜恭喜！恭喜哈！先来向徐经济老大家分享一下两百参加心得。觉得很有心得，做的菜不错，做的菜当好。对，谢谢。好唱歌哎，粤语唱歌你最棒。哦，很会唱歌，真的爱唱歌，来一首散国哎。不是，我唱一首那个客家本色，可是现在没有音乐，没有音乐，那还是下次好了。好，那下次我再唱，谢谢，刘玉，谢谢。几位子200参加心得，俾大家讲一下。什么太极噶，今比有安人的安尼的玩法，第一次尝试，非常的欢喜，有了机会是什么太极噶，恭喜！谢谢。咱水哦，已经可以时候得到2分啦。不过水母哦，看风扇梅是修了一点点，懂吧？我们的精神值得勉励。好，那大家讲一下，今天来参加的感想係乜嘢？哦，新梦这个节目哈，让我们姐妹有机会在这边露脸露手。对。那我也学到了，所谓什么红烧，就是说重点在哪里，让我的孩子哈会更想要吃我的料理。好，谢谢各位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因为好多东西是好的啦，哈。那我们现在玩一下贵荣节哈，总得是有笑容的哈，再讲出来了哈。来玩贵荣节，讲一下。今日當感謝一家之主，了節目本來等對了表現一下料理，新夢主持人還有大廚的幫忙，感謝新夢大家。新夢，講少就安用嘅機會哦，兩姊妹做啲強下咧煮菜，喺比賽啊，喺拿到獎金嘅哦，這個是很好的回憶啦，謝謝你們，謝謝，好，大家好開心。哎呀，故說呢，你節目當中呢，唔單止比賽太極家帶來不卡料理外，更加重要嘅，我拿真本的，因為呢有當到係臨時嘅考驗，考看那太極家功夫的底子都帶有基本的哦。係啊，假使那邊還有前景哦，有經驗，有實力哦，做到有挑戰一下嘅在地老人哦，家家來報名參加哦。冇唔錯，依家之主呢就等太極家 Q 下來挑戰，歡迎睇下 Q 下來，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